那里是天宫瑶池，与昆仑山瑶池不同，前者是天道之力护持的神位府邸，后者类似于度假之地。但是去了不过片刻，这白衣青年就满脸无奈地飞了出来。师妹又闭关了，只是扔了一个化身在外面，他也不好跟师妹的化身聊太多。真当他这个玉帝很无聊吗？开什么玩笑，他昊天那可是金阙无上至尊自然妙有弥罗至真玉皇，就算是无聊，那也要是最高层次的无聊。一个狠字如何能体现他此时的心境？他无聊极了。回了自己的玉皇殿，白衣玉帝封闭殿门，让几名天将在外镇守。若有天庭仙神求见，或者是天庭出现什么风吹草动，就立刻敲打殿外的金磬。于是白衣玉帝回到了自己的寝宫中，在那金玉凝成的软榻上端坐，静静等待着事情发生。几日之后，天庭毫无风吹，也无半点草动。玉帝轻轻摇头，侧身躺下，似乎就此入眠。与此同时，天庭某个角落，一名年轻的天将在自己的府邸中睁开双眼，嘴角露出了几分微笑，心底暗道一声：左右无事，不如去找长庚爱卿在凡尘逛逛，他刚好也知无这具化身。随之这年轻的天将站起身来，抓起银枪，穿一身银光闪闪的战甲，想了想，又换上了一身长袍，驾云飞出了府邸，朝着南天门而去。一路上有巡逻天兵见了他，那都是低头行礼，称呼一声将军。到了南天门处，守卫此地的天将则会熟络地喊一声：华大哥，您这是要出去？外出办些私事。玉帝化身答应一声，径直就要向外闯。那几个天将面色一变，连忙向前阻拦。华大哥，您可有出行玉牒？莫要让兄弟们难做。最近上面查得紧，天将无命私自外出是不行的。就是，华大哥，您体谅体谅兄弟几个。之前也不知是哪个杀千刀的，将这种事报了上去，好几个兄弟为此降了职。玉帝化身顿时笑眯了眼，轻轻颔首，拿出了一面令牌。差些忘了，已在通明殿拿到了出行令。当下几名天将验明令牌真伪，很快就赔礼几句，放他出了南天门。玉帝化身暗自点头，这几个天将倒也算是尽职守责，稍后再加点俸禄。刚才那个出言不讳的，回头随便找个借口扣他个几百年功德就是了。他这具化身本就是这般用途。离了南天门，取到南海海滨，这位陛下嘴角的笑容越发的轻松舒适，整个人的气息都愉悦了许多。他将化身的境界伪装在天仙境巅峰，在洪荒之中不算是高手，但也不会随便蹦出几条杂鱼咸鱼来骚扰他。不多时，他已经到了安水城上空。他本是想直接飞去海神庙中的，但这位陛下看安水城街巷繁华，也就收敛气息，藏匿行踪，自城中角落落下。片刻之后，玉帝的化身走出一处小巷，那英俊的外貌，挺拔的身形，以及身上那散发着淡淡仙光的长衣，顿时引来了不少凡人的注视。他眉眼带笑，在街上漫步而行。听一听周遭凡人商贩的吆喝声，感受一下此地满满当当的浊气，耳尖一动，便听到了一名妇人在街角数落他的夫君，一时之间也是有些感同身受。这人间倒是颇为有趣啊。逛了大半条街，玉帝就到了安水城中最著名的建筑群海神大庙。他在庙前那2排摊位上逛过，也没有买香，倒是买了一把折扇，在手中轻轻地摇着，饶有兴致地踏入了海神庙中。然而刚走几步，眼前就多了2名人高马大的壮汉。巫人，这块头这气势也算雄壮。
若是实力再强些，考去天庭做个仪仗倒也不错。玉帝笑道：两位怎么了？这位朋友有礼了。2名海神教神使抱拳行礼，浑身的肌肉几乎要撑破身上的绸面短衫。左侧神使道：庙里面的规矩，要进门先买香，您要是不想买，右边也有香可以任意拿取，不收钱帛。可您要是空着手进来，海神恐怕会不喜哟。哦，玉帝暗中点头，但是这具化身的职业病犯了，继续问道：若我不拿香就闯进去，你们又会如何处置？这2名神使面面相觑，对视一眼，已经完成了眼神交流。这该不会是村长安排过来考咱们的吧？应该是了，安排上。嘿嘿！一名神使突然提着嗓门高呼一声，把玉帝的化身都惊得差点出手了，让海神庙中那些香客各自精神一振。这玉帝化身不明所以，他身周已经是围了一群兴奋的香客，男女老少皆有，就在海神庙大门前方，将路瞬间就堵了。不只是外面，里面也有大批的男女老少聚了过来，一个个满是期待地看着这2位神使大人。要来那个了吗？真期待呀！2天没听神使大人开嗓了。侧旁有几位庙祝端着琴箫小鼓匆匆而来，又有一人吆喝一声：看法宝嘞！玉帝化身全神贯注，随时准备出手应对。又见那所谓的法宝竟然只是几只竹片，被人扔起，落在了面前这2名神使的手中。竹板这么一打呀，侧旁乐声呼应，周遭顿时就响起了一阵掌声与叫好声。这位老乡，您且战，只言碎语莫慌张。海神不是随便叫，神灵护着咱老乡。天上有位明天帝，海神就归他兵帐。天地下旨护凡尘，海神钻海除妖芒。西边杀了翻浪蛟，南边宰了闹海蟒。北边除了3筐虾，东边又清了鲤鱼王。鲤鱼王真妖王，一个打挺惊龙王。富有节奏感的打击乐声中，一段海神劝在2个神使口中你一句我一句的冒了出来，2个人口吐清晰，配合默契，搭配娴熟，这在海神教当中已经是一个十分成熟的表演形式了。而玉帝陛下的化身，从最开始的茫然，到稍后的懵逼，再到之后的忍俊不禁，强忍笑意，禁不住眯眼笑着。甚至玉帝化身就连一名白发苍苍、慈眉善目的老者抵达了人群外围都未察觉。李长寿这次是真的跑着过来的。本来呢，正在自己的地下密室之中勾画地府大概蓝图的他，突然有些心血来潮，就掐指推算。哎呦，我去！这一推算不要紧啊，立刻就发觉是有贵客临门。神念最先抵达的便是这一处主庙，也刚好看到了玉帝的化身被自家的2个神使给拦下来了，要让玉帝拿香过来拜他这个海神。你看这有几条命敢这么搞事儿啊？不过出乎他意料的是，玉帝似乎并未生气，懵了片刻之后就饶有兴致地看起了海神教神使，说顺口溜。李长寿暗自庆幸还好10多年前我就更新了这些传教歌的内容，都加了一句海神奉天地旨意下凡，今日倒是真的用上了。一曲唱罢，周遭已经是围得水泄不通，而李长寿躲在人群之外，趁着这个空档传声对那2个神使道了一句，后者精神一振，立刻高喊道：今天就唱到这儿，大家先散了。这位爷，您里边请，这次我们破个例，您不拿香也能进。好。玉帝的化身略微皱眉，淡然道：规矩就是规矩，无规矩难成方圆，如何能轻易破的？这香今日我化日天还拿定了。躲在人群之外的李长寿化身闻言双腿一软，差点就坐在地上。这化日天，陛下何故这正经点，日天便是个号字，
洪荒可没有那么多的隐身含义啊。这问题是，这玉帝陛下怎么还跟我海神庙的规矩给杠上了呢？看玉帝的化身真的是去了一旁的摊位上，取了一支长香。李长寿心念急转，立刻有了决断。这事儿也不难解决。待人群渐渐散了，玉帝化身左手拿香，右手端着折扇，在那2名神使的注目之中飘然入内，一副怡然自得的模样。此刻李长寿敏锐地捕捉到了玉帝身上的一个关键词：规矩。玉帝走了2步，就见到了李长寿老神仙皮纸道人，不由得笑了2声，对着李长寿拱手行礼。末将奉命前来探望。末将2字就表明了玉帝这一具化身不想为旁人所知。本是要做道衣行礼的李长寿闻言顿时停下了动作，改作略微躬身，甩了一下手中的拂尘，言道：将军一路辛苦，请随我来吧。当下李长寿做了一个请的手势，玉帝化身含笑点点头，跟在了李长寿的身旁，绕过主殿，朝着后院而去。路过主殿外一处角落时，玉帝朝着海神庙主殿望了一眼，见到了那大小2座神像，也见到了神像左右立着的雕龙金柱，以及殿内各处的彩釉壁画，内容可以说是相当的丰富。玉帝化身随口问道：长庚，为何神像之后要用白墙做底，不落些画像，或是悬挂些纱帐？李长寿笑着传声道：小神记得陛下隆恩，许以册封正神，自是要在神庙中留下主位，今后用来悬挂陛下之神像，以正天庭所属。玉帝化身眉头一挑，略微点头，传声：长庚爱卿有心了。于天规于情理都应如此，陛下还请后堂歇息。您这突然驾临此地，小神本领低微，当真察觉不到，也没能做半点准备。兴之所至，随意走动，不必紧张。玉帝轻笑着应了一句，拿着手中的香。那此物……陛下可莫要折煞小神，除却天道与紫霄宫中的老爷，谁还能受陛下一炷清香？陛下，那个小神当年给海神庙定规矩时，只是让拿着香入内，而非入内上香。本想为你出个考题，你却是这般轻易就答了，无趣的很呢。笑声当中，玉帝将这根香递给了李长寿，李长寿犹豫了一瞬，还是捧了过来。今日没有外人，不必太过拘谨。玉帝化身拍了拍李长寿的手臂，走，带我在你这海神庙好好逛逛。李长寿答应了一声，心底不由开始思索，玉帝陛下来到此地到底是所谓何事？问一声，就当玉帝陛下是来问责自己办事不力，稍后小心应对就是了。不过话说回来，龙族上天之事让他李长寿去谋算，到目前为止效果都还算不错。这若是还要被问罪，那他干脆也不必非要上天庭走什么和蔼可亲老神仙路线了，直接以混入兜率宫为目标算了。做神仙也是要讲良心的，九九师叔那简直就是良心界的传奇。这只是一个假设啊。看玉帝这个样子，大概率是不是来问罪的？稍后应该是玉帝开口勉励督促他几句，告诉自己吾一直在看着你呀。李长寿带着玉帝化身在海神庙后院中逛了半圈，又在前殿看了几眼络绎不绝的香客，这才是去了后堂之中端坐。入海神殿后堂时，修为高深一些的客人第一时间都会品那幅山水画，玉帝也不例外。长庚，这幅画作这是云霄仙子所赠，小神也不知该将此物供于何处，就挂在此地了。
通天师兄的真迹，当真是难寻的宝物。玉帝化身双眼一阵放光，李长寿在旁边含笑静立，也不接话。这要是换作是非圣人的画作，哪怕价值再高再值财，那李长寿也会毫不犹豫直接献给玉帝。但这是圣人笔墨，云霄仙子所赠，转赠因果着实是太大。玉帝化身看着李长寿的指导人化身，目中的欣赏之意更增了几分。长庚啊，你交友当真广阔。传闻中三霄仙子神通广大，本领高强，尤其是以云霄的混元金斗堪称凶兵宝煞。啊，这个小神了解的倒是不多，只是与三霄前辈因一些小事而有所交集。李长寿笑着错开话题，陛下您请上座。言罢，李长寿立刻将自己的主位上的椅子拿走，换了一个玉制的宝椅。玉帝倒也没有多说什么，很自然的入座。长庚也坐吧，我本就是客，这都有些喧宾夺主了。李长寿含笑点头，也不矫情，径直就坐在了侧旁。虽然以后要在玉帝手下效命，有君臣关系，但也不必卑躬屈膝。神仙也是要有神仙的风骨，更何况自己背后就是人教的两位大佬。严格意义上来说，玉帝也是天道所封正神之位，负责统领诸天正神罢了。两人前后坐下，略微有些冷场。李长寿虽然摸不透玉帝是来做什么的，但总不能让氛围继续尴尬下去，很快就主动开口汇报自己所做有关龙族的布置，以及当前所面临的麻烦与忧患。玉帝化身仔细听了半个时辰，赫然发现事情远比他所想象的要复杂许多。玉帝叹道：不曾想长庚你要算计如此多的大事小事，原本我还以为不过是随机应变，